啊，好好，好像是拉姆这个王，拉姆王，好，有那个我觉得是有历史的。好的，好，这是拉姆王，你看。好，那个走嘛，在多钱呢？在这边一步这边。在那个胖妹前面，哪一个？胖妹的哪一个？等一下子，紫色穿紫色裙子，紫色裙子。这个好，你看看啊，这是后面灰色那个嘛？深紫色888那个。黑衣服后面，苏拉后面。哦，对对，好。好。这个是那挂的梯队兄弟。就那个黑色。